老公，赶紧给这房子腾出来，这房子都给我弟了。这房子我住了5年，什么时候轮到你做主了？房子是我首付买的，房贷是我自己努力还的。我告诉你，想让我把房子给你弟弟，你做梦！姐夫，你算个什么东西啊？我姐的房子就是我的房子，你这些破烂啊，赶紧给我拿走，要是都给你扔它。我告诉你，这一巴掌是教你懂规矩。不是你，你什么你？我拿你当小舅子，你却拿我当软柿的你。你今天想让我搬走，来，我看你拿什么让我搬走。小雨，你疯了？不就一套房子吗？你至于打人吗？我干的是最脏最累的活，我挣的也是最干净的钱。你要是有能耐，你别住我的房，别花我的钱呢。要么你就自己挣钱，给你弟弟买套房。要麼你就帶着你這巨人弟弟給我滾出去，別髒了我的家。其實每次見你我也像迷，無奈你我各有角色範圍，就算再寂寞。